小日子是这一只碟的点题作，作曲的就是冯汉铭，填词王伟文，主唱容祖儿。小日子的意思很简单，就是在我的心目中，只要你有爱或者心里面记住这个人，其实每一天都是最重要的，不需要情人节一定要送花，或者母亲节一定要送个脚底按摩机给妈妈，不是去到那天才来庆祝。作为一个女仔，我觉得每个都是一样的，都是想找一个好的归宿。歌词里面讲就是，其实你想找一个跟你一起伴我做菜的伴侣，没什么事就不见谁，即是没什么事就不用找第二个了，只要你跟我一起就可以了。还有就是倦极同时进睡，即是一起熄灯睡觉那一下，我觉得很 sweet 的，这个世界是你们共同的，跟着一就睡醒，听日见，一起起身。有一輪真的日日出街都被人拍，日日都好像要做 show 那樣，其實不是我想要的東西。我是想很平凡地去過一些自己的生活而已。